7点多，逆向的骑士是47岁的陈姓男子。他说，因为吃了感冒药不舒服，要骑车回家休息，结果突然头晕。这一撞，他全身擦挫伤，但跟他对撞的46岁女骑士手部骨折，双方都没有酒驾的状况。哦，那你不用那么凶。哦，这些我都……他是我儿子，所以他有点激动。我儿子，我不希望我家人受伤。我给照一条了。我知道，我有看到你停下来。哎、欸，啊，大家都没那块，没那个。重机是吗？没有没有，你不要跟我说什么重机。好的。首先不用动，我是救护消防队。等一下，你都先不要讲话，我进入去都有路走。我有打方向灯、欸。有没有哪里比较痛？一般而已。好，那你先听着。我要听完就可以走。好，那你不用那么凶。好，这些我都。是我儿子。我儿子，我不希望我家人受伤。啊你，你听我也懂，是我。等一下，我的意思是，都先不要那么凶，我给炸一下了。那我有看到你停下来。哎、欸，啊，大家都没那块。没有没有，你不要跟我说什么重机，哦，那些都没关车，那都没关车的工作，那个都不管车子的工作。现在车祸发生当下就是看有没有问题。我